好，我们接着来看第二节经营预算。首先来看一下经营预算的含义。什么叫做经营啊？就是一个企业它日常的业务活动啊，包括采购原材料啊，啊，原材料采购回来以后，然后生产呀，生产出产品来以后呢，去销售。这不就是一个企业的日常经营活动吗？那么经营预算呢，实际上就是对这些活动当中涉及到的钱做一个计划啊，那就叫经营预算。这是老师大白话给大家解析的啊。我们看一下书上的含义。经营预算呢，是指对企业日常经营业务进行预算，所以也叫业务预算。企业的经营业务涉及到购产销等各个环节及其业务啊。好，看一下经营预算的分类，包括销售预算、生产预算、直接材料预算啊。你比如说你采购原材料，这不就是购的这个环节吗？啊，然后你像产品成本预算、制造费用预算啊，还有这些销售及管理费用预算，这又涉及到什么呀？生产环节的预算啊。然后销售环节的预算，销售收入大约是多少呀？这又涉及到这个销售预算啊。好，至于这些预算的含义呢，我们在本节第一个知识点就是向下书上它是有解析的，但是老师呢给大家删掉了啊，并不是说不给你讲啊，我们要挪到第三个知识点啊，就是本节的第三个知识点，经营预算的编制那里去讲。因为经营预算的编制呢，它会对这几个预算呢都详细的来讲，还涉及到计算题，然后里面呢也有一些文字描述啊，跟咱们第一节这里呢有一些重合，所以呢我就挪到一起去讲了，减轻大家的负担啊。那么在这里呢，大家主要掌握的是经营预算的类别有哪些。我们第三节讲到财务预算，它有三个类别，要和这几个类别区分开，考试的时候容易混在一起出多选题啊。下面呢我们再来看一下经营预算编制的方法。那么编制经营预算的方法呢，按照不同的分类依据类别也不一样。首先来看按照预算编制出发点不同，分为增量预算法和零基预算法。按照业务量基础的数量特征不同，数量特征不同，分为固定预算法和弹性预算法。按照选择预算期的时间特征不同，又分为定期预算法和滚动预算法。那我们这个知识点呢是非常重要的，就是讲的这几种经营预算的编制方法，它们的含义，它们的特征啊，有的呢讲的是特征，有的讲的是优缺点，有的呢又介绍了它们的适用范围，就是这个方法啊适用于啊编制什么，都是考试的重点，也就是本章的重点啊。所以我后面在第二节讲的内容呢，大家都要注意去听啊。好，那我们首先来看第一种啊，这个分类方法，按照编制出发点不同分的这个增量预算法和零基预算法啊。那么这块内容呢，大纲的要求是中级掌握，初级熟悉啊。首先来看一下这两种方法它们的含义。增量预算法是以基期成本费用水平为基础，结合预算期业务量水平及有关影响因素的变动情况，通过调整有关费用项目而编制预算的方法。什么意思呢？比如说现在啊，徐日老师开了一个厂子啊，就是美丽服装厂。这个厂子呢，我要编2022年的产品成本费用。然后呢我就以2021年啊，比如说2021年的这个费用呢是啊1000万，那么就在这个的基础上，哎，我预计啊2022年的市场呢可能会向好，我这个产量呢会增加 10%， 所以呢2022年我的产品成本费用呢，我就在2021年的基础上，你不是产量增加 10% 吗，那我的成本也增加 10% 啊，乘上一个1+10%等于1100万啊。这个就是什么呀，增量预算法，以基期就选择一个前一期的水平，以这个数量为基础去啊，根据本年的一个情况啊做一个调整，这是增量预算法。
个方法的特点是什么呢？编制相对简单啊，你知道去年的了，然后今年增长多少啊，那你就在去年的基础上再调整一下就可以了。你看老师这里啊，一个式子就搞定了啊。所以呢，它的优点就是编制相对简单。缺点是什么呢？若预算期情况发生变化，预算数额会受到机器不合理的因素的干扰，可能会导致预算的不准确啊。你比如说，哎，我在算2022年产品成本预算的时候呢，我就是在啊，因为这个产量啊，我预计要增加10%，所以我的成本呢就在去年的成本上增加10%。我没有考虑什么呀？你比如说，哎，员工要不要求涨工资呀？原材料啊，价格会不会涨呀？他没有考虑这些具体情况啊，所以呢，预算可能不准确。另外，不利于调动各部门达成预算目标的积极性啊。有时候呢，这些目标呀，你根据去年的状况去调整，不适应新情况，那就不利于什么呀？就可能会对各部门的一个活动呢形成制约啊。你比如说啊，销售费用啊，去年呢，销售部门的销售费用是啊，比如说是200万，今年呢，我说哎。销售啊增加10%，那么我就给你来个210万。但是呢，今年的差旅费或者说各种费用呢可能会提升啊。那么对于这些销售部门的人来讲，210万根本就没法啊，就会限制他们的行动，可能差旅都不够，所以就会什么呀，打击他们的积极性啊。好，这是增量预算法的缺点。我们再来看零基预算法。零基预算法呢，是以零为基础的预算编制方法，也就是如果许瑞老师采用零基预算法来编制成本的话，那么我编制2022年成本的话，我根本不考虑2021年的事儿，啊，不考虑以往会计期间所发生的费用项目或费用数额，一切以零为出发点，综合平衡编制费用预算。啊，你比如说我在编制2022年的时候，我就想到啊，2022年我的这个产品数量呢啊是多少？比如说是啊100万件啊，然后呢这个原材料呢我预计它的价格是多少？然后工人的工资水平预计会变动多少？然后销售啊的时候啊，这个什么推广费啊、广告费啊、差旅费啊啊都给它算一算，预计会是多少？而不是以2021年在它的基础上做一个简单的调整，就各方面都考虑到了。那么这样的话，它就有一个什么特点啊？不受现有费用项目和预算水平的限制，也就是不受上一期的那个限制。第二呢，是能调动各方面降低费用的积极性。你看它的这个优点是不是和增量预算法的缺点正好是反过来说了啊？那么它的缺点呢，就是什么呀？增量预算法优点反过来说，也就是编制工作量大啊。为什么呀？因为各方面都要考虑到啊，所以呢它的工作量就很大啊。那么这里呢，大家就掌握一个优缺点就可以了。你比如说，你可以掌握零基预算法的优缺点，然后反过来说就是什么呀啊，就是增量预算法的优缺点，然后它的含义也是掌握一个就可以了。这两个的对比性很强，你掌握一个，你就再把那个逻辑关系搞清楚啊。就是零基以零为基础啊，那不是出发点不一样吗？啊，那么增量呢，就是以前年度作为基期为基础，在它的基础上做一个调增啊，或者是调减。这里的增不一定就是增长啊。好，有这样一个逻辑在里面呢，你记住一个，另一个就是反过来说的。好，我们来看一道单选题。不考虑以往会计期间所发生的费用项目和费用数额，以零为基础的预算编制方法是什么呀？以零为基础，零基，这送分题了，答案应该选的是 C， 零基预算。我们接着来看第二种分类，固定预算法与弹性预算法。首先来看一下固定预算法，它又叫静态预算法。这个预算方法呢，适合于什么样的企业呢？就是这个企业的业务量是稳定的。比如说许瑞老师的服装厂，每年生产的服装这个数量都是固定的，都是100万套。那么许瑞老师在预算成本的时候啊，预算来年成本的时候，就可以采用固定预算法。那么来看一下它的定义，它是根据预算期内正常可实现的某一固定业务量水平，这个业务量呢可以是生产量，也可以是销售量，
作为唯一的基础来编制预算的方法。比如说许瑞老师，哎，这个每年这个服装厂的产量呢都是100万套，那我就以它作为基础来编制各种成本啊。那这样的话它有什么样的缺点呢？就是适应性差呀，可比性也比较差，只有一个基础嘛。适用于经营业务稳定、产销量稳定、能准确预测产品需求以及产品成本的企业，也可以适用于编制固定费用预算啊。这是固定预算法，它也叫静态预算法。好，我们再来看一下弹性预算法。弹性预算法呢，是在成本性态分析的基础上，依据业务量、成本、利润之间的联动关系，按照预算期内相关的业务量啊，业务量和成本利润之间的联动关系啊，那么就按照业务量的水平呢，计算相应的预算项目所消耗的资源的预算编制方法。那么要理解这个方法呢，你首先得知道什么叫做成本性态啊。所以呢，我们先讲一下它，然后再讲后面这些内容啊。这个成本性态啊，其实简单来说就是成本的分类。那么一个企业它的成本呢，它是分为固定成本、变动成本、混合成本三种的。为什么这么分呢？或者说这三种类别分类的依据是什么呢？是根据成本的变动和业务量之间的关系来分的。如果这个成本和业务量之间没有什么关系，无论你是生产一件衣服还是生产100件衣服，这个成本呢都是固定不变的，那么这个成本就叫固定成本。它是在一定时期和一定业务量范围内，总额不受业务量增减变动的影响而保持不变的成本或者是费用。你比如说许瑞老师的服装厂啊，有100台缝纫机啊，100台，然后一台缝纫机的价格呢是10万块钱，那么许瑞老师的这100台缝纫机的这个成本是不是就是1000万啊？好，这1000万我花出去以后买了这100台缝纫机，无论我生不生产衣服，是不是这个成本都已经花出去了？我不生产，我的这个成本也是1000万，我生产一件也是1000万，我生产1000件它也是1000万。所以呢，这个成本和业务量，这里的业务量呢，我们啊就以生产量来说啊，一般来说可以是什么生产量啊，也可以用销售量或者是工作的工时来代表啊。那这里我们举的例子呢，就是以生产量为例来说的。好，我刚才讲了，无论我是生产0件还是100件还是1000件甚至10000件，那么我花在100台机器上的成本1000万，它是固定不变的，所以它叫固定成本，也就是不受业务量增减变动影响而保持不变的成本。单位业务量的固定成本实际上就是我们经常说的平均固定成本。平均固定成本呢，随着业务量的增加而降低啊。你比如说咱们的总的固定成本是1000万，如果我生产这个1000套衣服的话，那么一套衣服的平均固定成本是不是就是1000万除1000套是10000啊？如果我生产2000套衣服的话，那么一套衣服的平均固定成本就是5000元。如果生产啊这个什么3000套啊等等啊，就是你生产的衣服的数量越多，也就是业务量越多，那么单位业务量，也就是一件产品它对应的固定成本，也就是我们讲的这个平均成本，它就会降低。好，我们再来看变动成本。变动成本呢，它的总额，变动成本总额随着业务量的变动而成正比例变动，而它的单位成本呢，也就是平均变动成本，在单位业务量上则是一个固定数啊。你比如说许瑞老师这个服装厂啊，生产的服装属于啊这个中档服装，然后呢生产一件服装的成本，什么布料费呀啊，就是采购这个布料，还有什么针线扣子等等啊，生产一件的这个成本呢是500元，那么生产2件的成本是不是就应该是1000元，生产3件就是1500元。所以总额随着业务量，也就是随着产量的变动呢而正比例变动，
就是哎，它是一件，那它就是一个五百啊，两件就是两个五百，三件就是三个五百，是正比例变动。但是它的平均变动成本呢是不变的。你看啊，三件是1500，那除以三啊，单件依然是500，跟这里是不是啊？你生产一件的那个单位变动成本是一样的啊。然后再来看混合成本，混合成本指的是什么呢？你比如说许瑞老师啊，这个服装厂啊，给员工发工资呢，他是这么发的，有底薪，然后呢再根据员工做衣服的数量给他加钱啊。你比如说底薪呢是3000元，然后做一件衣服呢再给100块钱，那么如果一个员工一个月能做50件衣服啊，那就是多少呀？3000加上5000等于8000。大家不要去深究啊，说比如说有同学可能啊有这个服装厂的工作经验，说老师你这个太黑了啊，或者说一个员工怎么一个月怎么可能只做50件衣服啊，这个咱都不深究，咱就为了讲原理啊，不要想着老师举的这个例子到底什么呀，合不合逻辑啊，因为老师也没有在服装厂干过啊，我们主要就是讲这个啊理论啊，或者说讲这个式子。你看这个就是什么呀，固定成本啊，你这个员工一个月你是做一件衣服你还是做50件衣服，你的底薪都会给你。然后这个叫什么呀，叫变动成本，也就是这个成本的高低呢是随着业务量的变动而变动的。一个成本当中既有固定成本又有变动成本，那么它就叫混合成本啊。所以呢它同时兼有固定成本和变动成本的性质，可以大致分为固定成本部分和变动成本部分啊，这就是成本的三个分类，也叫成本性态。好，那下面呢我们再来看一下弹性成本费用预算的编制方法。这个编制方法有两个，一个是公式法，一个是列表法。这两个方法呢都非常的简单啊，考的概率不如咱们第三个知识点要讲的啊那些计算题概率高啊。如果要考的话，那么最可能考的是公式法，然后即使考的话它也不会放在案例分析题里面考，因为太简单了啊。如果考的话也就是出一道单选题啊。那么首先来看一下公式法。公式法呢就是什么呀，计算成本的时候采用公式往里一带就行了啊。那么就来看一下这个公式是什么呢，成本预算额等于固定成本预算额加上单位变动成本预算额乘以预计的业务量啊，那是不是很简单呀啊，固定成本加上变动成本，固定成本总的预算额加上变动成本总的预算额，那变动成本总的预算额等于单位变动成本，也就是平均变动成本预算额乘上预计的业务量。好，那么这里啊用 A 表示固定成本预算额，用 B 呢表示单位变动成本预算额啊，我们是为了后面这个例子啊的一个需要，所以就说它是 A 它是 B， 就是为了简化后面例子的表述啊。好，那么来看一个例子，某公司制造费用公式法弹性预算如下表。好，这个公司呢它的业务量用的是什么呀，直接人工工时啊，而不是什么产量销售量，但实际上都是一个意思啊，也就是这个公司呢它的业务量范围是2000到4000个小时，在这个范围之内呢，我们看一下它的成本都有什么啊？有水电费，有辅助材料，维修费，折旧费，管理人员工资。好，首先来看一下水电费的固定成本预算额，没有，所以说明水电费是一个什么呀？变动成本啊，它属于变动成本。那么它的单位业务量的变动成本是多少呢？是1.2元。也就是说一个小时就要花1.2元的水电费，那么两个小时就是2.4，三个小时就3.6。好，那同样的道理呢，辅助材料它也没有固定成本，它只有变动成本，它的单位变动成本预算额呢是0.5元啊，那么两个小时就是1元，三个小时就1.5啊。好，再来看维修费。维修费呢它既有什么呀，既有固定成本又有单位变动成本，所以它是一个混合成本，它是混合成本，这两个是变动成本，这个是混合成本。好，混合成本我们在前面讲了，在计算它的时候要用什么呀，要用它的固定成本预算额加上变动成本预算额，那变动成本预算额就等于
单位业务量的变动成本，也就是平均变动成本乘上业务量。业务量呢，这里用小时表示啊，那一个小时就是 0.2， 两个小时就是 0.4 嘛。我们再来看折旧费和管理人员工资这两个成本呢，或者说费用，它没有变动成本，所以它属于什么呀？固定成本。也就是无论你的工时是多少，那我的成本呢都是14000啊，或者是7000啊，是不变的。好，那么这个如果啊，这个公司实际业务量是3500直接人工工时，那么这个公司的一个制造费用的预算额是应该是多少呢？应该是固定成本预算额。我们来看一下固定成本预算额呢，它跟工时没有关系，那就直接把它们加起来就是24000元啊。就无论你是这个生产一个小时还是3000个小时，这个成本是摆在这里的，它是不会变的，就是一直是24000。那么我们再来看一下它的变动成本。变动成本我们来看一下啊，就是啊，你可以一个一个算，比如说 1.2， 先看水电费的总的变动成本啊，应该是什么呀？应该是 1.2 乘以啊3500个小时，再加上 0.5 乘以3500，再加上 0.2 乘以3500。所以等于多少啊？等于 1.9 乘以3500。好，算出来的就是30650啊，实际上就这个公式嘛，固定成本预算额总额加上变动成本预算总额。那么变动成本的预算总额呢，又等于单位变动成本，就是平均变动成本预算额乘上一个业务量啊，或者说业务这个预计业务量，这些都是提前算的嘛，所以都是一些预计量啊。是不是很简单？而且通过这个方法呢，可以具体计算出当中的各个项目的预算额。你比如说水电费的预算额，那就 1.2 乘以3500，然后辅助材料 0.5 乘以3500，维修费是3000加上 0.2 乘以这个3500，然后像这个折旧费啊，管理人员工资，那就分别就是什么呀？14000和7000。所以你看这个方法是不是很简单呀？就是小学5-6年级的这种数学题啊。好，看一道单选题。某企业制造费用中的煤炭费用与机器工时密切相关，这里的机器工时实际上就是我们讲的业务量啊。如果你看这个你觉得哎，平时没怎么见过，有点不太好理解，你就把这个工时给它换成什么呀？换成产量啊。一般算成本的时候呢，大家可能看产量比较顺眼。好，预计预算期固定煤炭费用是10000元，单位工时的变动煤炭费用是20元，预算期机器总工时是2000小时，则煤炭这个预算期煤炭费用预算总额是多少？预算总额应该等于固定的预算费用啊，就是10000，加上什么呀？变动成本预算额。变动成本预算额呢，等于单位工时，就是一个小时要花20元，那么2000个小时就花多少元啊？2000乘以20等于10000加上40000，等于50000。所以这个题答案应该选的是 C 啊。这个题呢是根据以前考题的一个变形，你看是不是很简单啊？好，我们再来看第二个方法，列表法。列表法呢也比较简单啊。我们首先看一下列表法它的做法。它是在确定的业务量范围内，按照相等的业务量间距，将业务量分成若干个水平，然后按不同业务量水平编制成本费用预算。什么意思呢？啊，你比如说啊，我先举个咱们生活中的例子。你比如说徐老师打算买房子，然后我根据手里的这个钱数呀，包括能从银行借的钱啊，能从亲戚那儿借的钱，我就开始想啊，挑房子。但是我挑之前我也得有个目标呀，我就得看，哎，这个80平的得花多少钱呀？啊，85平的得就是需要多少钱？90平的需要多少钱啊？然后100平的需要多少钱？然后比如说80平的是200万啊，这个是250万啊，这个是什么300万？这个是350万啊。好，那通过这样的一个提前的计划呢，我就可以啊，就是看房子的时候啊，在这些范围内去选。啊，比如说我看到一个90平的300万，有点超预算，
但是看了这么多房子呢，就觉得它最好。那没关系，那我就想各种方法，或者说我看了一个这个85平的250万啊，手头的钱正合适，但是呢可能有点这个房子没太看好，那我还可以去选其他的啊。那这里的列表法呢，其实跟这个含义是一样的，就是一个公司它的业务量范围啊在2000到4000个小时，但是不确定到底在哪一个啊，2000到4000个小时这个跨度还挺大的，中间还有2000个小时，那到底是2500个小时还是3000个小时还是3500啊，也不是太确定。那么干嘛呢，我就分段来计算一下啊。你比如说这个公司啊，它就先计算了2000个小时的成本是多少，再求了2500个小时的费用是多少，然后是3000个小时、3500个小时、4000个小时。你看2000到4000个小时，它就是以500作为什么呀，作为一个间距给划分成几份啊，这个是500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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这个特征大家要掌握，就是列表法它在划分这个区间的时候是什么呀，是按照相等的业务量间距来划分的啊。其实像这种计算呀，考的概率反而没有这个文字考的概率高。这个计算呢啊，我们还是来看一下。其实这个例子依然是接着前面的例子啊，就是这个公司呢，它的制造费用有啊水电费、辅助材料、维修费、折旧费、管理人员工资，然后这几个费用的这个成本形态呢也是一样的，就水电费、辅助材料属于变动成本，然后维修费呢属于混合成本，折旧费、管理人员工资呢是固定成本啊。好，然后你看在2000个小时的时候，水电费是2400，因为一个小时是 1.2， 那么2000个小时就应该是什么呀？ 1.2 乘以2000。好，然后辅助材料呢，一个小时是 0.5， 那2000个小时就是啊 0.5 乘以2000，是这个1000块钱啊。然后混合成本这里，维修费，维修费呢，它的固定成本是3000，然后变动成本是多少啊？是 0.2 乘以2000，也就是3000加上 0.2 乘以2000啊，2000个小时嘛。好，然后折旧费和管理人员工资啊，无论你是多少个小时，人家是固定不变的，分别是14000和7000。后面的这2500个小时、3000个小时、3500个小时、4000个小时，无非就是公式当中啊，计算的公式当中把2000分别换成啊，比如什么2500呀、3000、3500、4000，其他的呢都是不变的。这样就算出来这个公司的制造费用，如果它的业务量啊，就是人工工时是2000个小时，那它的成本费用就是27800；如果是2500个小时，就是28750；如果是3000，就是3700；3500是3650，这个是30700；如果是4000个小时，就是31600。啊，你看这个计算是不是也非常的简单呀？计算的过程呢，采用的公式都是公式法的那个公式，只不过这个就是分段来计算了而已。所以这两个方法它的核心是一致的，核心都是什么呀？都是啊，都是这个式子。包括我们那个列表法在计算的时候，其实也就是分段采用了这个式子来计算嘛。好，那这样的话，我们啊对这个弹性成本费用预算的编制方法呢也介绍完了。好，实际上对弹性预算法的内容呢也就介绍完了。那我们再回来看一下弹性预算法，是在成本形态分析的基础上，依据业务量和成本利润之间的联动关系。现在再看这句话是不是感受就不一样了啊？按照预算期内相关的业务量水平计算其相应预算项目所消耗资源的预算编制方法啊。好，看一下它的特点，按一系列业务量水平来编制，扩大了预算的适用范围。那两个方法啊，对应的例子，按成本形态分类列示，以便于预算执行的评价和考核啊。你是变动成本还是固定成本还是混合成本啊，都给你单独算一算啊。好，然后适用于什么呀？编制所有与业务量有关的预算，特别是成本费用预算和利润预算，这两个最常见啊，这个适用啊也是非常重要的。好，这就是第二大类啊，预算方法，固定预算法和弹性预算法。好，那我们接着再来看第三大类的预算方法，
是定期预算法和滚动预算法。其实这两个方法，大家从名字上大体能看出来区别。还记得我们前面讲过，这两个预算方法它的分类依据是什么？是按照预算期的时间特征不同。然后这个名字，这个叫定期，这个叫滚动。所以呢，定期预算法就是以固定的会计期间作为预算期的一种预算编制方法。那么滚动预算法呢？滚动嘛，那就在上期的基础上滚到下期去，所以才能产生滚动。那这个具体来说呢，就是上期预算完成情况基础上调整和编制下期预算，并将预算期逐期连续向后推动啊，这个滚动推移使预算期间保持一定的时间跨度，所以它叫滚动。就是啊，在编制每一期预算的时候都要考虑到上一期。然后这个就是什么呀，就是不管，就是孤立的啊。我编制一至三月的时候我就编一至三月，我不管十二月啊，我不管这个上一季度什么情况。我编制四到六月份预算的时候我就只管它，我不管一到三月的情况啊，这个叫定期预算法。那么它的优点是什么呢？预算期和会计期间相对应，因为这里说了它以固定的会计期间作为预算期，所以呢便于将实际数和预算数进行对比。那么实际数就是什么呀？会计期间你比如说它要编这个这个季报季报里的数就是实际数，那么是不是就可以和这个预算数进行对比，有利于对预算执行情况进行分析和评价。所以它的优点呢也体现在定期上，你定期以谁为基础来定呢？以会计期间。那么会计期间它完了以后要编制报表，报表的实际数和预算数就可以来对比一下，看一看你的预算到底有没有完成。好，它的缺点是什么呢？缺点也是来源于定期啊，不利于前后各期的预算衔接，不能适应连续不断的业务活动过程的预算管理。正是由于这个缺点才产生了滚动预算法。那么滚动预算法的优点是什么呀？那就是克服它的缺点呗，这个预算保持连续性。你不是不利于前后各期的预算衔接吗？那我啊就克服你的缺点，保持预算的连续性，有利于结合近期目标和长期目标，预算与实际情况更加适应啊。你不是不能适应连续不断的这个业务活动过程吗？那我这个方法呢就与实际情况更加适应，有利于充分发挥预算的指挥指导和控制作用。这就是定期预算法和滚动预算法。好，那这样的话咱们三大类六种预算方法就给大家全部讲完了。这几个方法我再强调一下，它的含义要区分开，容易考啊，考试的时候容易啊，把某一个预算方法的含义呢摆在题干当中，问你它属于什么方法。再就是它们各自的特点啊，有的呢介绍了特点，有的介绍优缺点，有的还介绍了适用范围，都得掌握。也就是啊，每一种方法啊下面的这个表，老师给你画成的表，你必须得重视啊。好，那我们来看一道单选题。在一定时期和业务量范围内，下列有关成本习性的表述中错误的有 A 单位固定成本保持不变。单位固定成本实际上就是平均固定成本啊，它是随着业务量的增加而下降的，所以它是错误的，答案就选 A 了。那再来看 BCD 啊，如果真正考试的时候你选完 A 别的也就不用看了，但是老师不行啊，老师得给大家讲一下，固定成本总额保持不变，这个是正确的，单位变动成本保持不变，这个也正确，单位固定成本随业务量的增加而下降，这个也是正确的，所以这个题答案选 A。 好，再来看一道多选题。定期预算法的特点包括什么？那特点包括它的优点和缺点啦。啊 ，A 预算保持连续性啊，滚动预算法的特点它不是定期预算法的特点。 B 不能适应连续不断的业务活动过程的预算管理，这个是正确的，就是由于它的这个缺点所以才产生了固定预算法。 C 能使预算期间与会计期间相对应，它定期定的就是什么呀，就是以会计期间作为基础来做预算，所以它的预算期和会计期间是相对应的，是正确的。 D 有利于对预算执行情况进行分析和评价，因为和会计期间是对应的，那么会计期间
啊，这个完了以后编制的会计报表里面的数据直接可以对预算数进行评价，所以它也是正确的。一，预算与实际情况更加相适应，这个是什么呀？是滚动预算法的特点，就是因为这个预算方法呢，它不能适应连续不断的业务活动过程，所以才产生了滚动预算法。滚动预算法呢，与实际情况更加相适应啊。好，那这个题答案应该选的是 B、C、D。A、E 呢是滚动预算法的特点。好，那我们这个知识点呢，就讲到这里。